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老同学30年在聚首，鲜红的烫金大字在手机屏幕上跳动，底下是一长串热闹的接龙。我叫林建成，今年62，退休2年，是个干了一辈子木工活的手艺人。手机这东西，我用的不算利索。这个同学群还是儿子小远怕我闷，特意帮我加进去的。平时里面大多是些养生链接和晒娃照片，我很少冒泡。建成，去不去啊？老伴方慧把一盘切好的苹果推到我面前，探头看了看我的手机。我划拉着屏幕，看着那些熟悉又陌生的名字，心里有点打退堂鼓。都是些大老板、大教授了，我去凑什么热闹？我拿起一块苹果，咬得嘎嘣脆，像是在咀嚼自己的那点不自在。瞧你这话说的，方慧嗔怪地看了我一眼。同学嘛，见个面聊聊天，又不是去比谁官大钱多。再说了，王德福特意在群里看你好几次呢，说当年就跟你关系最好。王德福这个名字像一颗投入平静湖面的石子，在我心里漾开一圈圈涟漪。年轻时，我王德福还有几个要好的哥们，是厂里出了名的七匹狼。我们一起在车间里挥汗如雨，下班后勾肩搭背，在街边的小酒馆里就着一盘花生米，聊着天南海北的梦想。我那时候的梦想是当一个像我师傅那样的8级木工，一把刨子，一块木头，就能创造出一方天地。王德福的梦想是搞大钱，离开这个叮当作响的工厂。后来厂子效益滑坡，迎来了下岗潮，我选择了留守，端着老师傅传下来的手艺，在厂里的维修车间修修补补，一干就到了退休。王德福脑子活，第一批下了海，倒腾服装，开饭店，听说后来还搞起了房地产，成了我们这群人里最先飞出去的凤凰。他现在是大老板了，哪还记得我这个老木匠？我嘴上这么说，心里却不由自主地回想起当年。王德福喝醉了酒，拍着我的肩膀说：建成，以后我发了财，给你开个最大的家具厂，你当总工程师。年少时的豪言壮语，早就被岁月这阵风吹得无影无踪了。去吧，去看看也好。方慧给我添了杯热茶，咱不跟人比，咱家的日子过得踏实。小远那么有出息，你还有啥不满足的？提到儿子林远，我紧着的眉头舒展了一些。是啊，我这辈子最大的骄傲就是我儿子。我没能耐，没给小远留下什么金山银山，就教了他一点看家的手艺和做人要踏实的道理。没想到这孩子比我有出息，把老祖宗的木工活跟现代设计结合起来，自己开了个工作室，做得有声有色。再说你那件新夹克不就是为了过年穿的吗？正好先穿出去让他们看看咱老林家的精神头。方慧一边说，一边从柜子里翻出那件深蓝色的夹克，在我身上比划着，看着镜子里那个头发花白但腰板还算挺直的自己，我心里那点犹豫慢慢被一种怀旧的情绪取代了。去就去吧，就当是去看看那些刻在记忆里的老面孔，看看岁月到底在他们脸上刻下了什么样的痕迹。我找出群聊，在长长的接龙名单后面笨拙地打上了自己的名字，林建成。那一刻，我没想过这场期待中的温情怀旧会变成一场不动声色的审判。聚会的地点定在市里最豪华的金碧辉煌大酒店。我骑着我的老凤凰自行车，在金光闪闪的大门口停下时，看着那些从各种小轿车里下来的老同学，心里还是咯噔了一下。他们变了，都变了。
当年的毛头小子们，如今一个个都挺着不大不小的肚子，手腕上晃着我叫不出牌子的手表，曾经羞涩的姑也都化着精致的妆，穿着讲究的套裙，举手投足间都透着一股养尊处优的从容。我把自行车锁在角落，整了整身上的新夹克，深吸一口气，走了进去。包厢里已经很热闹了。哎呦，这不是建成吗？可算把你给盼来了。一个洪亮的声音响起，王德福满面红光地迎了上来。他比年轻时胖了至少2圈，头发也稀疏了，但那股子精明和热情劲儿一点没变。他穿着一身剪裁合体的西装，手上的金戒指在灯光下闪着刺眼的光。他上来就给了我一个熊抱，力气大的差点把我这把老骨头给勒散架。老林，你可真是一点没变，还是那么精神。他拍着我的肩膀，大声对屋里的人说：来来来，都看看，我们当年的牧痴来了。一时间，所有的目光都聚焦在我身上，有好奇，有打量，也有一闪而过的我读不懂的复杂情绪。我有些局促地笑着，跟一张张既熟悉又陌生的脸点头示意。建成，快坐。一个戴眼镜的同学拉开身边的椅子，我认出他是当年的班长，现在是大学教授了。我坐下，感觉自己像个误入藕花深处的渔人。四周的景色很美，但没有一处属于我。他们聊的话题，我插不上嘴。老李，你家那小子不是在美国读博吗？毕业后回不回来？回来干啥？在那边的研究所，一年几10万美金，不比国内强。说的是我女儿在澳洲，也说那边环境好，就是太寂寞。前2天还打电话哭，说想吃我做的红烧肉了。哎，孩子大了，由不得我们喽。对了，德福，你那个楼盘最近卖的怎么样？话题很自然地转到了王德福身上，他立刻成了全场的焦点。嗨，也就那样，勉强糊口。王德福摆摆手，脸上却满是藏不住的得意。市中心最后一块地了，位置好，就是拿地贵了点，不过还好，上个星期17开盘就清空了。嚯，那得赚多少啊？有人惊叹。王德福端起酒杯，抿了一口价值不菲的红酒，慢悠悠地说：钱嘛，就是个数字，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的，主要是能给咱们市的建设添砖加瓦，我就满足了。一片恭维声响起，我默默地低头，给自己倒了一杯茶。茶是好茶，入口甘醇，但我却品出了一丝苦涩。我感觉自己坐在这里，就像一件陈列在玻璃柜里的老物件，人们会看你一眼，感慨一句哦，原来是这个，然后就转头去欣赏那些更光鲜亮丽的展品了。席间，班长还特意跟我聊了几句。建成，你退休后干点啥？还摆弄你那些木头疙瘩吗？闲不住，我笑了笑，在家给孙子做点小玩意儿，打发时间，挺好，挺好，老有所乐嘛。班长点点头，然后就被旁边的人拉过去，讨论起了股票。我看着他们，忽然觉得我们之间隔着的何止是30年的光阴，那是一条由金钱、地位、见识汇聚成的宽阔的河流。我在这头，他们在那头。酒过3巡，菜过5味，包厢里的气氛越来越热烈。男人们的领带松了，女人们的笑声也大了。话题从事业、孩子渐渐转到了退休生活。老张，你现在退了，1个月退休金得有7、8千吧？你可是老干部。有人问。被称为老张的同学扶了扶眼镜，矜持地笑了笑，没那么多，也就6千出头，够买菜的。你那叫买菜，你那是买鲍鱼。大家哄笑起来。班长，
你教授退休，肯定上万了吧？班长摆摆手，学校返聘了，还在带博士，工资加退休金，乱七八糟加起来也就1万多点吧。知识分子就是不一样。我安静地听着，像个局外人。这些数字对我来说有些遥远。我在厂里干了一辈子，退休金是按工龄和基本工资算的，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。就在我以为这个话题会自然而然过去的时候，王德福忽然把目光转向了我，他的脸喝得有些红，眼神却依旧精明。哎，光说我们了，建成，我们当年的技术大拿，老木匠，你现在退休金多少啊？他声音很大，几乎整个包厢的人都安静了下来，齐刷刷地看向我。那一刻，我感觉自己像是被聚光灯打在身上的演员，可我手里却没有台词。我端着茶杯的手微微顿了一下，我不想说，不是因为自卑，而是我觉得这像是在把自己明码标价，放在一个天平上，任人称量。可是在那种场合，在几十双眼睛的注视下，沉默本身就是一种更尴尬的回答。没多少，我尽量让自己的语气听起来平淡一些。就2600。我说完，包厢里陷入了一种诡异的寂静。那寂静只持续了短短几秒钟，却像一个世纪那么漫长。然后王德福夸张地扑哧一声笑了出来。2600，老林，你没跟我开玩笑吧？他指着满桌的菜肴，声音里带着一丝酒后的放肆。我跟你说，你这养老金还不够我今天这顿饭钱的零头啊！他的笑声像一根针，不偏不倚，扎在我最敏感的神经上。屋子里的人反应各不相同，有的人跟着尴尬的笑，有的人低头假装夹菜，有的人则投来同情的目光。班长皱了皱眉，似乎想说什么，但被王德福接下来的话堵了回去。哎呀，我就说嘛，建成你当年就不该那么死心眼。王德福一副我早就料到了的痛心疾首，守着那破场子有什么用？你看我当年出来闯，现在怎么样？老林啊，不是我说你，人啊，观念得改，光有手艺，在这个时代吃不开饭喽。他这番话像是在给我上课，也像是在对他自己这30年的成功做一个公开的总结陈词。我感觉脸上一阵阵发烫，那不是愤怒，而是一种很深的无力感。我没法跟他争辩，因为从世俗的眼光来看，他说的似乎并没有错。他成功了，而我只是一个拿着微薄退休金的普通退休工人。我能说什么呢？说我这一辈子看着一块块不成形的木料在我手里变成桌椅、门窗，那种满足感是金钱买不来的。说我带出来的徒弟有好几个都成了厂里的技术骨干，甚至还有人拿了全国的技术能手奖。那种为人师表的欣慰是无法用价格衡量的。说我儿子虽然没出国，没当大官，但他凭着我教的手艺，做着自己喜欢的事，活得正直、善良。那种为人父母的骄傲，是任何财富都比不上的。这些话我说不出口，因为我知道，在他们听来，这些都只是失败者的自我安慰罢了。我只是默默地端起酒杯，那杯别人给我倒的昂贵红酒，我一直没碰。我把它举起来，对着王德福，也对着所有人，一饮而尽。辛辣的液体划过喉咙，火烧火燎的。你说的对。我放下酒杯，平静地看着王德福。我这辈子是没你会挣钱。说完，我站了起来，我还有点事，就先走了，大家慢慢吃。我没理会身后的挽留和客套，径直走出了包厢，推开那扇沉重的门。外面走廊里安静的空气让我长长的舒了一口气，
饭店里的暖气开得很足，但我却觉得浑身发冷，那种冷是从骨头缝里渗出来的。我走到大厅的角落，找了个没人的沙发坐下，掏出手机，给我儿子林远发了条微信：小远，聚会结束了，你方便过来接我一下吗？其实我完全可以自己骑车回去，我家离这里不远，也就20多分钟的路，但我就是不想骑了。我感觉自己心里那股劲儿，像是被戳破了的气球，一下子全泄了。我靠在沙发上，看着天花板上那盏巨大的水晶吊灯，它折射出无数斑斓的光点，晃得我眼花。我想起了我的师傅，他是个不爱说话的老头，一辈子没结过婚，把厂子当家，把我们这些徒弟当孩子。他教我木工，教的第一件事不是怎么用刨子，怎么拉锯子，而是怎么用手去感受木头渐成。他粗糙的手掌摩挲着一块花梨木，对我说：木头是有生命的，你用心对它，它才能在你手里活出第二次。我退休前整理师傅遗物的时候，发现了一个小木盒，里面没有存折，没有房产证，只有一沓沓他画的图纸和他评上8级木工的那张已经发黄的证书。在很多人眼里，师傅这一辈子过得清贫，甚至可以说是失败。可在我心里，他是一个顶天立地的匠人。王德福说得对，光有手艺吃不开饭。可人活着，难道就只为了吃饭吗？那些经过我手的桌椅，安安稳稳地承载着一个个家庭的欢声笑语；那些我修好的门窗，为无数人遮风挡雨。我做的东西都在我看不到的地方，安静地服务着别人。这份价值又该用多少钱来衡量呢？正胡思乱想着，手机震了一下，是小远的回信。好的吧，我刚忙完，马上过去，大概15分钟到，您在门口等我。看着儿子的信息，我心里那块被冻住的地方慢慢开始融化。我站起身，走到饭店门口，晚上的风很凉，吹在脸上，像小刀子刮过一样。我紧了紧衣领，看着马路上川流不息的车灯，汇成一条金色的河流。我忽然觉得自己很可笑，都这把年纪了，怎么还为这点事跟自己过不去呢？王德福有王德福的活法，我有我的活法。我们就像2棵从同一个地方长出来的树，它长成了可以遮天蔽日的参天大树，而我只是一棵默默无闻但根扎得很深的普通树木。树和树本就不必相比。想到这里，我心里豁然开朗了许多。就在这时，一辆黑色的车悄无声息地滑到了我面前，车窗降下，露出小远清秀的脸。爸，上车吧。我拉开车门坐进去，一股暖气扑面而来。怎么不穿件厚外套？小远皱着眉，伸手摸了摸我的手，手这么冰。他把车里的暖气开得更大了些，然后从后座拿过一条薄毯盖在我的腿上。我看着儿子熟练的动作，感受着他手心传来的温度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，只是眼眶有点发热。就在我儿子帮我盖毯子的时候，饭店的旋转门里涌出了一大群人，正是王德福他们。他们勾肩搭背，满面红光，显然是酒足饭饱，准备散场了。哎，那不是老林吗？有人眼尖，指着我这边喊了一声。王德福眯着眼朝我这边看来，当他的目光落在我身边的这辆车上时，脸上的醉意瞬间凝固了。老林，你这是？他一边说着，一边朝我们走来，身后跟着一群好奇的同学。我还没来得及说话，小远已经推开车门走了下去。叔叔阿姨们好。他很有礼貌地冲大家点了点头。哎呦，老林，这是你儿子，长得真是一表人才。一个女同学夸赞道。
王德福的眼睛却死死地盯着车头那个我叫不上名字，但看起来就很贵气的车标。他的嘴巴张了张，似乎想说什么，但又不知道从何说起。德福啊，你见多识广，这是什么车啊？看着可真气派。旁边有人捅了捅他，王德福的脸色有些不自然，他清了清嗓子，才用一种掺杂着难以置信和几分嫉妒的语气说：这要是没看错，是迈巴赫吧？还是顶配的迈巴赫？人群中响起一阵倒吸冷气的声音。虽然我不知道迈巴赫是什么，但从大家的反应里，我也能猜到这车肯定不便宜。所有人的目光都像探照灯一样，在我儿子还有这辆车之间来回扫射，那种眼神比刚才在饭桌上还要复杂100倍。王德福终于缓过神来，他挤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，走到我车窗边，半弯下腰，那姿态跟我刚才在包厢里简直判若两人。老林，你可真行啊，深藏不露啊！你儿子这么大出息，开上迈巴赫了，你怎么一个字都不提啊？我看着他，心里没有一丝一毫的快意，我只是觉得很悲哀。难道一个人、一个家庭的价值，最终就只能通过一辆车来证明吗？我还没开口，我儿子林远却先说话了。他的声音不大，但很清晰，带着一种年轻人特有的沉稳和教养。王叔叔，您言重了。他扶着车门对我爸说，我爸这辈子教我最多的不是怎么挣钱，是怎么做人，怎么凭手艺吃饭。我觉得这比什么都重要。然后他转向王德福，微微一笑，那笑容里没有炫耀，只有真诚。这车也算是我用我爸教的手艺换来的，就是一个代步工具，没什么了不起的。我爸喝了酒，我得送他回家了。各位叔叔阿姨，我们先走了。说完，他冲大家又点了点头，然后坐回驾驶座，发动了车子。车子平稳地驶离饭店门口。从后视镜里，我看到那群老同学还愣愣地站在原地，像一群被施了定身法的木偶。王德福脸上的表情更是精彩的像个调色盘。车里很安静，只有轻柔的音乐在流淌。爸，小远忽然开口，今天在同学会上，是不是有人让您不舒服了？我心里一惊，没想到他这么敏锐。我摇了摇头，笑了笑，没有，就是人老了，不习惯那么热闹的场合。我不想把那些不堪告诉儿子，不想让他觉得他的父亲在外面受了委屈。小远沉默了一会儿，似乎是看穿了我的心思，他没再追问，只是换了一种方式说：爸，您还记得我小时候您给我做的第一把木头枪吗？我当然记得，那是我用一块废弃的桃木，花了好几个晚上，一点点给它削出来的。那时候班里的小朋友都羡慕我，说我爸爸是世界上最厉害的魔法师，能把一块烂木头变成那么好玩的玩具。小远的声音里带着一丝温暖的笑意。后来我上大学，选了设计专业，很多人不理解，说木工活没前途，只有您支持我。您跟我说360行，行行出状元，只要用心，木头也能开出花来。我开工作室，最开始接不到单子，穷得快吃不上饭了，是您把自己的养老钱拿出来给我，还跟我说，小远，别怕，手艺人的腰杆什么时候都得是直的。他说着，我听着，车窗外的霓虹灯一盏盏的向后掠去，像流淌的时光。爸，我今天能有这一切，都是您给的，不是钱，是您教我的那些东西，是您让我明白，一个人的价值不在于他拥有多少，而在于他能创造多少。所以，在我心里，
你那个2600的养老金，比王叔叔那几个亿的楼盘要金贵得多。车子在一个红灯前停下，小远转过头，认真地看着我。因为您的养老金是我。那一刻，我再也忍不住，眼泪夺眶而出。回到家，方慧还没睡，正带着老花镜在客厅里看电视。回来了，怎么样？聊得开心吗？他看我眼圈有点红，关切地问。挺好的，我不想让他担心。把帆布包放下，换了鞋，就是喝了点酒，有点上头。小远跟在后面，冲他妈使了个眼色，笑着说：妈，我爸今天可是全场的焦点，好多叔叔阿姨都夸他精神呢。方慧这才放下心来，给我倒了杯蜂蜜水。我喝着水，心里暖洋洋的。家永远是能治愈一切的港湾。洗漱完躺在床上，我却怎么也睡不着，脑子里像放电影一样，一遍遍地回放着今晚发生的事，从饭局上的尴尬，到饭店门口的转折，再到儿子在车上说的那番话。我拿起手机，点开了那个沉寂已久的同学群，果不其然，里面已经炸开了锅。天哪！我刚才上网查了，林建成儿子开的那辆车，最便宜的也要100多万，不止。我听懂车的朋友说，看那配置得100万。我的老天爷，老林这是养了个什么样的神仙儿子啊？真人不露相啊！我们还笑话人家养老金2600，结果人家儿子开的是迈巴赫。王德福呢？王德福，你今天那顿饭钱够买人家一个轮胎吗？有人发了一个幸灾乐祸的笑脸，群里一片沸腾，各种惊叹、羡慕、感慨，还有对自己有眼不识泰山的懊悔，刷得飞快。而那个之前在饭桌上口若悬河、指点江山的王德福，此刻却像哑了一样，一个字都没有回复。我看着那些不断跳动的信息，心里却出奇的平静。这些议论，这些转变，对我来说已经不重要了。就在这时，手机叮的一声，收到了一条私信，是班长发来的：建成，今天晚上的事别往心里去。王德福那个人就是被钱烧的，说话不过脑子。你儿子真不错，不是因为他开了什么车，而是他说话做事有理有节，不卑不亢，一看就知道你这个当爹的教得好，你这辈子活得比我们大多数人都明白，都踏实。我们这些人看着风光，其实心里都慌得很，真的羡慕你。看着班长的这几句话，我的眼睛又湿润了。我终于明白，真正的理解从来都与金钱、地位无关。我回了4个字：谢谢，早点睡。关掉手机，我转头看着身边已经熟睡的方慧，她呼吸均匀，嘴角还带着一丝微笑。我轻轻地握住她布满老茧的手，这双手操持了这个家一辈子，也支撑了我一辈子。我这一生好像是没挣到什么大钱，但我有一个贤惠的妻子，一个懂事孝顺的儿子，还有一个健康的身体和一门能让我安身立命的手艺。我拥有的这些，哪一样是能用钱买来的呢？王德福他们追求的是加法，是不断地往自己的人生里添加更多的财富，更多的名声。而我追求的或许是减法，是抛开那些浮华的东西，守住内心最珍贵、最本真的那一点东西。就像我做木工活，一块好木料不需要太多复杂的雕花，它本身的纹理就是最美的风景。人或许也是如此。第二天是个难得的晴天，冬日的阳光透过窗户，暖洋洋地洒在我的小工作台上。我没再去看那个同学群里面的喧嚣，已经与我无关。我像往常一样吃过早饭，就钻进了我的木工房，
那是我在阳台上隔出来的一个小空间，堆满了各种木料和工具，空气中永远弥漫着一股好闻的松木和爆花混合的香气。我正在给小孙子做一个鲁班锁，这是个精细活，每一根木条的尺寸，每一个毛笋的接口都不能有分毫的差池。我戴上老花镜，拿起刻刀，心神完全沉浸在了手里的这块小小的木头里。外面的世界很吵，但在这里很静，只有刻刀划过木头的沙沙声和我的呼吸声。我喜欢这种感觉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只剩下我和这块木头。我能感受到它的纹理，它的呼吸，它在我手中一点点被赋予新的生命。爸，小远不知道什么时候站在了门口，他没有穿西装，就穿着一身舒服的家居服，手里还端着一杯热茶，忙着呢。歇会儿，喝口茶。他把茶杯放在我手边，我放下工具，拿起茶杯，暖意从手心一直传到心里。工作室不忙吗？今天怎么没去？我问。今天休息。小远笑着，拿起我刚做好的一个部件，仔细端详着。爸，您这手艺真是绝了，这毛笋严丝合缝，比机器做的都精准。机器做出来的是产品，人手做出来的是作品。我喝了口茶，慢悠悠地说，产品是冷的，作品是带着手新温度的。小远点点头，若有所思。他从口袋里掏出一张折叠的图纸，在我面前摊开。爸，您帮我看看这个。那是一套中式书房的设计图，有书架，有茶桌，还有一张画案，设计的古朴又雅致，充满了东方的禅意。这是个新单子。我问。不是。小远摇摇头，这是咱们市里准备重修的一个公益图书馆，他们想在里面专门开辟一个古籍阅览室，我免费给他们做的设计，想把里面的家具也一并捐了。他指着图纸说，我想用最传统的老手艺，纯手工打造这套家具，不用一颗钉子，全靠毛笋结构。但是我手下那些年轻师傅活还差点火候，所以想请您老人家出山指导指导。我看着图纸，又抬头看了看我儿子，阳光照在他的脸上，他的眼睛里闪着一种我非常熟悉的光，那是对一门手艺发自内心的热爱和敬畏。我忽然明白了，我这一辈子到底留下了什么？不是存折上的数字，不是房产证上的面积，而是我手上的这些老茧，是这些陪伴了我一辈子的工具，是我传给我儿子的手艺，更是这门手艺背后所承载的那份匠心和坚守。这才是我的养老金，一份取之不尽、用之不竭的真正的财富。我拿起那张图纸，仔仔细细地看着，就像在抚摸一块上好的木料。这个画案的腿设计的有点虚了，承重不好。我用铅笔在图纸上画着，得改成霸王城才稳当。还有这个书架，格子不能这么死板，得有大有小，错落有致，才显得有灵气。这叫书可走马，密不透风。小远在我身边认真地听着，不住地点头，像我当年在师傅身边一样。窗外的阳光正好，我知道这门手艺，这颗匠心会在我们父子手中一代一代，像木头的年轮一样不断地延续下去，这就够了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